1月23日，记者在云南正雄山体滑坡灾害现场看到，搜救正在紧张有序地进行中。救援人员通过对比灾前灾后现场图像，初步划定重点搜索区域，确定埋压房屋数量和位置，采取搜救犬、生命探测仪联合应用等搜救方式，以房找人、以房屋功能定位、以搜寻到的人员位置判断所在房屋冲击位移距离、推测临近房屋位移距离，按照逐层搜索、逐层剥离，从冲击堆积物边缘向里推进的原则实施人员搜寻。我们主要通过几种方式，首先呢是这个人机结合，第二呢是通过我们常规的地质灾害事故救援的破拆、搜救、顶撑等等技术手段进行这个一个救援。专家组初步研判，此次灾害属坡顶陡崖区发生崩塌，崩塌总方量约7万立方米，灾害现场存在塌方量较大、人员埋压较深、雪后温度较低等困难，救援力量采取机械作业和人工搜救结合的方式，全力以赴抢救生命。这次抢险救援任务的难点呢，还是比较突出和具体的。一个是呢，山体的这个塌方量啊是比较大，而且呢，在山体的顶部这个区域吧，还有近4000方左右的这个滑坡体有可能发生次生灾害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天气啊寒冷，又恰逢雪天，给整个救援带来了很多客观的低温影响。与此同时呢，整个过程的现场的协调也需要加大和组织，总体还是可控、可破解、可解决这些困难和问题。截至1月23日17时40分，现场共搜救出31名失联人员，均无生命体征，实施紧急转移安置223户918人。目前现场共有救援力量1000余人，搜救犬81只、挖机、装载机、运输救援车辆150余台参与救援。现场部署6支专业搜救分队，利用雷达、生命探测仪、音视频探测仪、无人机、搜救犬等技术手段，在3个区域开展搜救作业。下一步呢，我们将加大呢整个工作的力度，加强呢整个现场的组织，主要呢在安全保障的前提下，晚上也准备继续组织搜救任务的开展，争取呢在黄金72小时之内能够呢创造一些生命的奇迹。